阿罗哈，大家前面喵咪打战争时间来。好，那我们昨天的话，基本上在我们瓦斯鸟的关卡被打败了，但是今天的话呢，应该是可以来顺利解决他们了。因为目前来说的话，应该是只要派上我们的那个大地藏的话，应该就比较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了。那把我们的黑帝斯换下来吧，嘿嘿，黑帝斯这关没有你的工作啦，你还是休息一下吧哦，这样的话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哦。那目前来说的话，这关卡里面是我们的那个钢铁的敌人，再加上我们那个天使猪猪，还有我们的就是那个猫头鹰哦。那猫头鹰这边基本上用我们的那个鱼人猫是可以顺利的给他解决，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感觉。然后我想一下哦，猫头鹰，然后天使，所以宙斯也可以下来，我们带一些能够打那个天使敌人的角色吧啊，天使敌人，然后看一下能不能打一个比较远一点点的，来试试看。这边的话，天使敌人，天使敌人，天使敌人，嘿，霸龙皇帝欧拉姆斯如何？或是我们的那个谁啊？还有谁？天才狙击手杀技好像也可以哦，天才狙击手杀技啦。因为这次的话，就当攻击距离比较远一点点，好吧？而且它只能攻击天使敌人，好，就这只了，没有问题，直接够够一波，好不好？西瓦斯鸟，我们来看一下，已经知道你们里面在卖什么东西了，我们应该不用那么害怕了哦。好，那这关的话，我们一样先肉骨兽先出去暴击一波，然后赶快存点钱包，好不好？待会的话，欠钱一定会很不够用，这边是肯定的。三只的这个钢铁河马，然后待会会来那个猫头鹰，猫头鹰就交给鱼人猫就没有问题了。暴击，快暴击，你可以的，肉骨兽，暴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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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可以一只。好，等猫头鹰过来好了，猫头鹰应该速度比较快一点点。对对对对对对，好，然后先盾牌先吹上去，然后鱼人猫。哎，完了，懂，好，一只，再见，然后死掉，没关系。来，第二只，好，第二只死掉，然后第二只，好，没问题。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先那个大地藏先吹 Loki 了，然后待会的话呢，我们就也是狙击手杀技6300，这样应该就有办法比较好的用掉天使猪猪了吧，好不好？但是比较麻烦是后面还有两只钢铁河马，好不好？这稍微比较尴尬一点点。棒啊 ，OK， 天使猪猪，你也会有今天啊！但是我们这关如果不打快一点的话，后面好像会非常非常多只吼，对不对？昨天有看到，嘿，天使猪猪。棒！没有，居然没断，打死。我们果然还是需要，好不好？需要大地藏的。就他妈的土大赛，赶快先死一波星星，拜托，不然我们就完蛋了。美女神，快帮忙！完了完了 ！Oh my god！ 你以为要赢了吗 ？No， 还没有嘞。是天使猪猪，卖修贵婚哦，要死了没啊？完了完了，我们现在钱包不够了。哎呀喂呀，完蛋了，各位，不会在这边卡关卡爆炸吧？哦，死一遍了，死一遍了，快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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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赶快先把天使猪给打退去。他们太嚣张啦，快把他们给打退去！哇，完了，完了！难道这关？难道我们要把封存已久的他请出来了吗？我觉得不是不可以哦。封存已久的他要出征了吗？好啦，给他个机会好不好？我们就给你个机会，哥。好不好？我们可能还是需要你的歌，好不好？我们就给你这一次的机会了，好不好？啊，你不行，我们也没办法了，就这样子，好不好？来这边把我们那个现代猫换下来嘛。哦，就这样，好，就拜托你了，哥，万事拜托了，好不好？只能是你了，好不好？那几只只能是你负责砍了，后面还有那个，好不好？交给你了。结果这边肉骨抽一只。就把全部给毙掉，好像也不是不可能哦。那我们钱包应该先不要升这么多，我觉得
我们就升到一定的那个进度之后，我们再那个一定要先把几只那个比较屌屌角的先派出来。肉骨兽表示靠什么飞准哥，靠我就好啦。有机会耶，各位肉骨兽表示靠什么飞准大哥，你有我耶。哇 GG 看来是没办法了。好，我们这边的话先出地藏。完了，这次这样感觉不是顶好呢，因为猫头鹰我们都没解决哦，又要没钱了，然后准哥好像也没钱可以出来啊，尴尬尴尬。后面还有我们那个星星部队啊，那个才是最麻烦的。我想一下该怎么办。这喷是可以，就可以把它喷掉没错啦，但是好像也是要带一些，赶快打那个漂浮的会比较好。猫头鹰可以死个几只先吗？拜托！啊！一堆猫头鹰来了！我觉得这第一波没有先处理掉会很麻烦哦。哎呦喂啊！死定啦！怎么会这样子？是太阳赖大地藏啦！因为我觉得小地藏应该是打不到吧，我觉得。尴尬！完了！我原本以为今天可以顺利的看有没有办法而且带上飞准哥没有让他出场空间啊。哎呦，到底是干嘛？我想一下啊，雷米西西哦，我觉得一开始一定要先把那个要挑一边先打呢，那个猫头鹰或是那个一定要先处理掉一个。完了，开始尴尬了。不然两只肉骨兽出去好了，看看，然后马上再加派我们那个鱼人猫，然后先不出大地藏看看，好不好？很快就出来了。碎，这完美的结合。这应该是最好的一次了吧？再清个几只猫头鹰，最好的一次，碎啦！好，那这边的话呢，就我想一下哦，6300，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等那个，有点太近了。尬的完了，给他弄太近了，太往前进了，87了，完了，你会不会爆开？这拉面王好像很必须，等一下还有一波那个猫头鹰我这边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而且星星也来了，然后最麻烦的是我们的大地藏还没钱出，这一出场嘛好像就爆开了！Oh my god！ 先不要！大地藏，好险，先把那个先打掉了。Oh my god！ 我的天哪！这天使星星是不是太夸张啦？天使星星要先解决，我想要带淘汰狼出来了。可以吧 ，OK，可以，这边一个关键哦，各位，这边这个是很关键的东西哦，多关键大家自己看一下哦。准哥，我拜托你了。准哥第一下没屁，第二下准哥第二下没屁，
下！看，尊哥，第四下，我靠！尊哥，我果然就不该相信你，尊哥，你怎么这样对我啊，尊哥？看，尊哥，我给你四次机会了，你搞毛鬼啊！准哥，准哥。准哥，我开 Max 可以了吧？准哥，我那么相信你，你就这样回敬我，我很难过，准哥。我们先这样派啊，我们现在钱很多，应该还好。然后派你了，一下、两下、三下，哎，所以有戏，爆掉，爆开，所以好，这次也是完美开局，好不好？应该没问题。我们这次带上淘汰狼，应该也是顶好的啊、哦。我好怕啊、哦！哎、欸，我们这样阵型没有办法维持住哎、欸，因为拉面王才刚到啊、哦，拉面王很重要哎、欸，我觉得。阵线拉太长，好像对我们来说不太好。先炸到一波喽！跪球，跪球！碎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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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碎！准哥，这给你一次机会啊，准哥！准哥，你不要闹了，给你机会哦。准哥，一下，看准哥第二下哦，第三下准哥，你可以了吧？哦，欸、你看你这边打三下还不会死哎、欸，这个刚吸一脚恐怖恐怖哦，但好险我们这边有炮一淘汰狼哦，准哥，再一下就好了，准哥，好不好？拜托你了。哦，肉骨兽解决！哇，这关啊，充满了乐趣啦！那我要收回我最近讲的话了。我说什么真传奇关卡很可爱什么之类，我先收回这句话好了。它其实还是有难度在的，好不好？哦。吓死我了！好险，准哥这边还是有小小发挥啊，还行啊，至少有打到一下，所以肉骨兽这边才可以帮他回敬一下、哦。准哥，你再这样子，我这之后都要带七岁岁了哦，不要这样子好不好？好了，我们今天就玩到这边了，我们视频再见喽，大家拜拜。